没等很久，外面超冷的，因为我看哎，时间他在那个薯桃那边，然后想说我抓抓看应该可以。然后连我车上只有三个人而已，怎么搞的？我不是已经调哦？怎么音乐都一样？我想说网络通知我已经调掉了。看他很鸡巴哎，怎么这样啊？他为什么要这样？好可怕哦！而且他还跑到对面人家那边去。我跟他在这边协调，然后他在那边超车。男的女的看不太出来。糟糕哎，真的。好像是男的，是不是戴个鸭舌帽？嗯。然后你们两个如果没反应过来，不就直接 A 过去？那这样不耐烦有什么意义？你前面还不是红灯？是。两边都停满车就已经很烦了，然后要会车就是要小心，就这么简单的道理。去撞死吧，早点死比较好。社会的毒瘤。这里应该停满了。